以后别想再见到我们家俊叔。你闭嘴，你有什么资格教训我？长福死还没到一年就再婚的人，你还敢责怪谁？人不能光看表面的笑，而是要看真正的内心。反正你连儿子跟女儿都不要了，隔了一代的孙子又算什么？明天起别去画廊了。要我离职吗？看有损失的是谁。到5月30日，我的生日之前，我们继续见面。在那之前，帮我画幅肖像画。当生日里，到那时，你还是没敢变心意，我就照你的意思去做。 不过你怎么能把他的脸打成那样？脸受伤还看得到，但我那看不见的心呢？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全新2小时《白夜童话》。